Refresh. Okay, hello.开始着了，耶、嗯，要走，开始着啦。Hello，Hello，Hello。OK。嗯，哎呀，春雨。啊，点解我呢度仲未睇到嘅咧？哦，路不稳定咯，系啊，有啦。我就点啊？OK，Hello，还有1分钟才到8点，总要1分钟。耶！哎，冇喐冇喐，嗯，考你嘅定力今日唔系啊，你一讲嘢要我点？就震啊，你唔觉得咩？咁我讲嘢细声啲先。一讲嘢就震喎。反应，大家晚上好有啊！苹果，有苹果好听是吗？哈、啊，今天又是 Inktober 啦，今天是皮奥尼老师领画，他会画那个哦，不一样，不一样，诶，耶！哎呀，个很漂亮的图样哦，其实是，但是构图就有一点难度了哈、哦，我们期待看一下。只要你老师今天讲啊，表演啊，会将佢星期五有先，哎喂，OK，好，我是 Sharon 老师，晚上好。Hello，我是 Peony，啊，我是 Iris，Hello Hello，Kelly，我看到 Kelly 来了，Kelly 的小树可爱，Kelly，他的创 Kelly 什作，么？对的的树，你的小树。对，他树，哦，是啊，他有画树啊，哦，我看到他画很多小树，那个树这样子的，对，是啊，咩啊？哦，哎，咩小树啊？咩嚟呀？菊啊，哦，小筛树。菊啊OK，你要开始未啊？或者要再等一下？而家还是而我家啊refresh 下先。，OK。好嘞，好了，多嚟我，多嚟你啊，要多算嚟了，你啊，不要你，不要了，你系啦，多嚟我，加埋你啊，哎，唔系啊，你 spotlight 错咗一个系我嚟噶，都系啊系，sorry，啊，咁易认，我好易认啊，我呢个永远都系呢个黑卡度，我啊系，sorry，OK，OK。诶，不虚不虚，糖豆啊，有来开人始呢？啦，而家还不喺一工样，还点作样点画啊嘅？Kelly，晚？OK，Hello，上好，晚上好，大家好。今天我们画不一样。OK，个 step。step 就系咁样啦，系啦，不一样。嗯，OK，很像一根咖喱。其实佢之前咧就系由呢个 gorgeous 演变出嚟嘅，系嗯，gorgeous 嘅 friend 是嘅本 gorgeous 的身，变品。对，衍生出嚟，咁啊多咗个肥腰咁样啦，其实多咗个肥腰。OK，咁咧。我今日会画一个 Halloween 主题，哇哦咁俾大家睇下先，因为，Hello，时间关系。因为我咧 Hello，，Hello，Hello 晚上好 Kelly，Hello，康巴 Hello，康巴哇，康巴哇，康巴哇，，Tonight I'm gonna draw Pu Yang，不一样也是 Halloween，Halloween version，Halloween version。会怎么样的呢？就是噔噔噔噔这个了。啊，哎呀，还有鬼的呀，什么？还有哈哈哈哈哈鬼？，so cute，有阿飘啊，阿系飘，咯，哦，三个阿飘就我哋啦。吓死人啦，哈哈。其实我之前
我之前选择画可爱版本还是 horror 恐怖的版本的。其实我自己来说，我喜欢恐怖的，恐怖这是我的 draft 之前咦，想的好恐怖版的，cute！但是我觉得都系，我觉得大家都喜欢 QQ 可爱的，所以我放弃了。哇，有点难度诶，对我很难想我象不一哦。般要，比较关因为铁你的要关，画那个 face 哦，这个那个表情啊，那个表情啊，系呢 个其实好似 onion 又或者呢个加力嘅嘢啦，加力嘢，跟住有一个好似一个，其实有啲似fashion 同埋呢个有啲似嘅中间呢个嘢，跟住下低呢啲其实都好似啲又系嗰个叫咩啊？嗰、那个苏苏嗰个苏，叫嗰个叫咩？阿妈，叫啊哈哈！咩名字叫古巴哇，是什么？？Hello，叔叔妹，猫王，猫猫王，哎 Apple，下午的时候他说会来看。下个礼拜叔叔妹会来哦，大家来支持一下，跟我们的叔叔妹一起玩啊。还有 Rain，香港还的有 Rain，Rain from Hong Kong，哎，新春老师晚上好。我今已天经是皮有奥尼认老师识，领画，他画 Halloween 版的扑样。对，这是正常版的，正常是这样的，不正常是这样的。其实这个是白砖，我就用一个茶砖画。之前其实我染咗一个这个 Puyan 嘅 shape，可以明画白上了。去或者唔画都得，就咁用笔直接画都得，你哋可以自己选择，哎，自由选择，iPad。自由选择。晚安。好啦，首先我们画一个简单的，大概就可以了。大概这个是 onion 啦，一个或者我哋叫 gorgeous，跟住呢度有个肥肥，跟住最后尾点样啦？大概是这样。一二三，呢个 gorgeous，呢个系佢个中立，跟住最后尾咁样，咁亦都可以系咁样。呢个系染咗颜色嘅，咁我用呢个画啦，因为染咗色。OK，都系有 appeal 噶啦，系咪？系 啊，票三只阿飘，我哋呢个系 horror 嗰个 scream 嗰只阿飘，应该叫 appeal 嘅。国语系叫阿飘，叫佢哋阿飘噶，我唔知访 问一下台湾的老师们，我是不第一次听知啊，道因为。叫阿飘，我也那想你知第一次道，听叫阿飘啊？不对知道呀、啊，阿飘这个字的哈？我我不知道嘞，这个叫阿飘吗？不知道，是啊，啊哦，香港叫阿飘，香系咪港我哋啊？国语人先会叫阿飘，即系哦，华国语。有人叫阿飘，所以就是台湾人是叫阿飘，那香港人叫咩？然后我香等港下也是先叫阿会。飘，也都叫阿飘啊。阿哎飘，呀！呢个咧，我用 orange color。同埋 PN 画嘅，咁呢一个因为系 purple color 啦，所以我会拣用 pink 系啦。如果系用蓝色都可以，或者绿色就可以。
就预备好两支笔。OK，首先我们画那哎呀，个这公个主，版本有一点难度哦。先观赏一下开先，心一下，开心。定赏先。要练习吗？要练习吗？练习一下。系原本嘅 original 嗰个配original 乐版嚟啊。本，OK，Original 嘅部分。呢个系 intro，Hello, Jenny。呢几多啊？几十三？即其实佢呢个 original 个版，佢系画咗个尖尖顶先。其实我都可以调转 upside down。咁我中意画调转啦，画咗个 gorgeous 先。咁 gorgeous 点画嘅咧？gorgeous 喺呢边，呢、这个 gorgeous。整大个 jazz，或者我咁样啦，跟住咧呢度，我得条 aura，跟住跟住 ink，Aura and 卡拉卡拉，大家记得卡拉卡拉系咩啊？啊，卡拉，卡拉卡拉，隔一个啊。冇错，隔一个。呢个好似又似洋葱，又似加力嘅嘢。咁你画完呢个 gorgeous，佢个头顶嗰个，跟住就加个肥肥嘢围住佢啦。呢、这个肥嘢，咁就好似画 pepper，好似 pepper 咁样啦。呢度咧可以慢慢画得好仔细，但系我冇话慢慢画。马来西亚会唔会庆祝 Halloween 呀？啲后生人应该都有嘅，系我哋冇去。咁有冇有啲外国嘅邻居嘅小朋友走过嚟？未试过喎，咁 啊我都未试过。
你对面屋系咪外国人啊？唔记得系 咗，啊系啊系系咯。啊，冇冇见过佢哋有啲乜嘢嘢咁样噶但系佢哋冇庆祝噶，系嘛？喎。冇见过佢哋庆祝呢啲 Halloween，净出系有边？见过佢哋喺屋企嗰个 carport 嗰度摆好大棵嗰个圣诞树嘅啫。都有咁多位嘅做啦，正到爆啊！其实 Halloween 咧系兴诶系系系佢哋嘅。拜祭祖先嘅日子嚟噶嘛哦，是吗？吓？好像是唔知墨喎，西哥，墨西哥啊，系嘛？系咩？唔系，科普下先，你科普下，我完全唔知道。系啊。墨西哥原来我真系唔知喎，Halloween。叫咩啊？万圣节哦，万圣节对，万对。圣节啊，万圣节。电影就画咗一个肥嘢出嚟啦。啊，系啊，我科普下，我读出嚟下，原啊来咧，好，谢谢。咧你的系，声音要大声一点。啊，要大声一点。现在，Iris 老师为我们科普一下万圣节是什么？我们来上读哎，书是，会。反正就，大家反练正习就嘅是，时候，有故事听啊。系啊，即刻科普下哦，原来万圣节嘅历史啊，对系对，一日个元游啊。对，这个节日是纪念已逝世的亲人和迎接新年的到来，然后他这边写，人们相信在这一天的时候。生者与死者的之间的界限啊，变得很模糊。鬼魂可以回到人间，哦，就好像我们是祭拜祖先的那个日子，就为了防止这个邪恶的幽灵侵入，所以呢，他们就会穿戴上很恐怖的面具、服装。以迷惑那些恶灵，就是不好他们会侵犯他们的灵魂那一种，他们就要穿这样一种装扮，这里科普是这样了哈，就是异物降异物，然后就扮恐怖点吓回他，这样子的意思啊。扮下偏，你哋之前有冇即系做学生或者后生嘅时候有冇？去慶祝，同啲朋友去 cosplay 啊嗰個年！cosplay 代我哋未有 cosplay 喎，唔好扮鬼扮馬。人哋扮會有見過啦，即是自己就未見過。不過我有幫人哋扮過，係咪畫嗰啲 face 係 painting 啊？係啊，畫嗰啲 fantastic 好興啊，我有啊！幫小人，朋友話，小朋友最中意就係畫。係，有幫人畫過，我可以幫佢畫到好似好受傷嗰個部分咁哎呀，你啊！我觉得好犀咁利嘅，犀利嘅，画嗰啲我拆翻睇下有冇嗰个相系电我嘅。选，好有型嗰啲，系啊，我嗰阵时好咩特别啊！刀我一疤，讲古仔啊，刀疤，跟嚟 住我哋一一边画一血，边讲啊一边画一边讲，唔知你我快讲啲啲话有题，时好间有啦兴趣，，OK，好想听。嗰陣時咧，係因為一個朋友嘅朋友會參加一個係類似萬聖節啦，或者係佢哋講嘅鬼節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咁佢就揾到我，你可唔可以幫我朋友畫啊？我講我係靠我自己嘅想像力畫嘅。我講你信得我冇啊？咁佢朋友講可以冇問題。總言之，你畫到我越恐怖就越好。所以過後咧，我就諗下應該會點樣整成佢個面係一個部分係會受傷啊咁樣樣。咁於是乎咧，我就諗到设一计樣嘢，噶，唔容易嘅，真系。諗到一樣嘢叫做麥片，你知嘛？我哋攞嚟沖嘅麥片啊，攞嚟煮嗰種啊，
mic 啊跟，odd 结 mic，焦嗰啲位啊，嗰啲 odd mic 系咪？嗯，就倒啲水落去嘅阵时，你会见到好结啊，很浓稠的，它会，然后就很浓稠的，因为又不会伤到皮肤嘛，而且 odd mic 它很好，可以滋润皮肤的哈。然后我就直接搅拌均匀过后，弄到很浓稠，就放在他的脸上，给他半干式的时候，我就涂一点红色下去然后就非常明显看到这个脸部是很真实的一个受对伤，因为我啊，加了红色嗰啲放血了。珠点样整啊？我就将嗰个屋系咪加水浓到佢，令到佢好浓稠，跟住就上佢个面，佢会黐住噶，因为屋系黐住你个皮肤噶黏嘛。黏咁样。系啊，所以你等佢半干嗰阵时，我就搽一啲红色噶啦嘅艳色嗰啲颜色之类嘅嘢啦。咁就當係一個色素for 呢個血液咯。你有冇俾佢嚇到咧？我驚佢嚇到人啊，所以我叫佢出門咧，你最好戴一個面具防先，噴。你到現場你，我又驚佢俾人嚇到 跟住系好搞咪？笑佢哦！可以攞到第三名啊！我好开心啊！是哦，哇，厉害系耶！他可以拿到第三名，我看到，哎呀，太厉害了！我也感觉到那一天挺有特别的成就感。很厉害耶！对，Iris 老师之前是化妆师专业的 professional makeup artist，曾经系。呢啲要同大家科普，系咪好劲啊，Iris？你是会化妆的吗？是不是？曾经会化妆，现在很久没化。呢啲唔使提啦，系 以前好犀利啊，攞到呢个第三名啊！以前啊，呢个好 surprise 啊，因为系个公司嘅一个 function 嚟噶嘛。攞到三名啊，哎呀，我都好开心啊！劲啊！我觉得呢个真系坚劲。喺 Halloween 咧，我曾經諗到一個電影啊，就係嗰個 Coco 嘅電影。咩 Coco 啊？去世Coco 那个 Coco 啊？啊？去世那个 Coco 啊？不是，它是一个墨西哥的Mexico 的一个电影 Coco，它是纪念他的一个那纪念谁啊？他的家人哪个是父亲还是母亲，我也忘记了。你可以巡查一下这个戏，这套戏蛮不错一下，叫做 Coco COCO。讲咩啊？它是讲关于这一个纪念那个灵魂的去祭拜祖先的一个节日。哎，蚊子来了，蚊子，晚上Hello，好。蚊子，哎，Carrie 老师，Hello。Hello，Hello。Hello, Mario。我完全顾唔到睇个 screen。Mario, Netherlands。真系 Halloween 系列啊！Halloween version。好啦，画咗一个好似紫洋葱，哇！我真系劲中意食紫洋葱嘅，你哋中唔中意？紫洋葱啊，好似冇食过。紫洋葱，你知边只系紫洋葱啊？知唔知啊？唔知，你睇我，紫色嘅洋葱咯，系嘛？
即系紫色洋葱，啊，系啊，系啊，我哋都会我真食。系好中意食紫色洋葱。我屋生企食。有个小南瓜，原来你睇，啊啊！呢、咁这个样好甜啊！呢、这个南瓜。呢个攞嚟炆排骨系好正喎，哇！未其实食你攞过嚟啊？蒸一蒸排都骨，好好食噶。系啊系啊，我系系啊，直我都系咁劲样。中意食 my favorite food。哦，呢、这个细细粒嗰个系咪啊？好细粒噶嗰个南系啊，细瓜。粒嗰个。嗯，好好食好啊，细嗰个好啲食。嗯。，yeah。好啦，跟住就大家滑到去边啦？好惊滑得快咧，就要唔会啊？啊，继续滑落去啦。哎，素贞老师，是咯，很特别的，乌啊，羊好一好，般苏的神老师，乌羊，有阿飘嘅，有阿飘嘅，嗯，有乌阿羊，飘的，对，点解叫阿飘好可爱个名？突然间唔恐怖咗。阿飘哦，小丽嫂子没有听过阿飘是什么，她今天第一次听到阿飘，啊，哦，原来这个叫阿飘啊！嗯，边个啊？啊，我今日先知道呢个叫做阿飘啊！系啦，有啲咩事？嗯，晚上好啊。晚上好。
我以前咧都去过嗰啲兰桂坊嗰啲 Halloween party，我扮过呢个好吸吗？有斗篷嗰只吸血鬼咁样。香港应该会仲更加会热闹啲咯，系咪？海洋公园、哎，Ocean Park 同埋呢个 Disney 都会有主题嘅节目嘅，即系佢将成个园变做有 Halloween 嘅，即系例如有鬼屋啊，跟住喺出边嗰啲mascot 又扮鬼啊、扮僵尸啊，周围走啊嗰啲。我好耐之前都去过一次，好好玩啊！朋友最喜欢不给糖就捣蛋的活动啊！啊，是你是说对，不管 Halloween 不是你有冇 Halloween 小朋友去你屋企，啊？问你有冇小朋友过去你屋企，问你攞糖食，trick or Oh. treat。Oh, Halloween 啊？哦、oh.。trick or treat。你家话成点？诶，唔识画呢啲咁恐怖嘅嘢喎，呢个已经减低咗恐怖成分。咦 有个 Q 可爱鬼呢？呢 个其实咧，呢、这个其实好容易嘅，呢、这个鬼脸呢、这个。吓死我啦！就系三角形，三角形，三角形眼，跟住隻眼係三角形。系啦，咁样啦，呢个系比较小牙，两只牙板嘅。好 Q 啦，系咪？冇嘢噶喎。跟住咧就画呢个样，呢、这个样，
你睇下我嘅得唔得意？哦，咁 cute 有冇嘅，黑板咯？仲有上牙噶你，有个天线系咩？你听唔到？系咯，唔识咧，几好笑哦，好得好意啦，啊！借你个天线，嚟 我觉得我画到是慈祥的那个魔鬼多一点。每个人都有自己嘅 style，一点都不恐恐怖一怖。点啦，他讲。一个微笑，一个微笑，佢 Miss 一个 Joker 小丑嗰个微笑咧，系佢系由呢边面去到呢边面咁样，超恐怖嘅，原来，即系佢拉到个微笑，原来呢度，怎么样？系啦，嗱，就系咁啦，即刻系邪啊，恶咗。邪恶咩？我觉得佢好慈祥啊，好像很仁慈这样子。要奸笑一点，不可以笑得太痴情。太可爱了！这个我要画眼睛的，你知道吗？你看我画眼睛，画到这个眼睛都不知道是什么来的。可以大啊，个啲嘅三角，系即咯，大眼啲啦，呢个啊，系 啊，咁样啊，我呢个画大咗只眼，哦，大啲恐怖啲啊，会清楚啲，因为个嘴都咁大啦，系咪先？咁样啊，系啊，哦，我觉得佢好开心诶，啊，笑到咁仲劲开心。系咯。Iris，Iris 简直冇画添啊！我未画啊，系啊，未画过，因为咧我你画画边呢度啲咧？佢个抽眼象呢度，画咧，你要好细心画啊！系啊，我应你该同黑色笔画啦，定攞其他色笔画个眼咧？中意啊？OK，OK，橙色笔就会似呢个 okay, okay. 蓝 pumpkin 色咯，笔啊，系啊，似 pumpkin。Mia 话再加三角形鼻子都可以哦，啊，再加上啊鼻，OK，我我鼻加多一个啊，呀，哎，有齿嘞，，inversion 你睇下，我加多一个三角形有像嘞，你看，有个鼻子哦，我一好，加系啦。哦，有没有觉得我的这个小魔鬼很开心？或者做 shading，shading 我的笔，你是本科生的，呢个好似嗰个jellyfish 多啲啊。
因为紫色咗。下低嗰个就好似嗰个，蒜米。还是画那个南瓜好一点。这南瓜也很特别。有得加个地理去拉面，咁地点？我睇到好似一个，人人参啊，人参，下面那个有点像人参哦，啊，人参啊，补啊，对对对，个根部。果然，应该系食得人参多系咪啊？而家精灵啦，佢成精啦，已经成精咗嘅物体。人心咧，有阵时都几似下人嘅系人咯，系咯，讲嘅，所以系咪叫人心咧应该是咯，吓？啊，他系的样，胚芽生出来是很像人的，有些时候，鬼鬼，
鬼或者可爱鬼先啦，可爱鬼，八卦 Q 啊！阿 Q。你想要 Q 群的？嗯，我的个 LPU。我想去看一下。工种的嗯，睡眠，嗯，嗯，
8点快50分。So, 跟大家讲一下，下个星期叔叔妹跟香港的阿 Rain 会来我们的 3PM 直播。So, 欢迎大家来跟我们一起聊天画画。OK。晚上8点哦，晚上八嗨，小九老师。Hello，Hello，小雪老师。Hi, Suzume. See you next week. Welcome to 3 p.m. coffee time. See you next week. 很期待啊，应该啊，是热闹。今日佢哋嘅直播喺 Instagram 都几热闹下。呢个天福系点啊？话天福先，天福。你有冇睇到点画蝙蝠啊？哦，画紧啊，好特别啊！我多次啊，眼睛，两只耳仔，一个心咁样咯，跟住咁样咯，1、2、3、1、2、3、1、2。就是这样了。有张，有张，有张。阿 Rain 系 Yeung 啊，咩？佢个姓啊，Rain 啊，阿 Rain 个姓系 Rain Yeung 啊，Yung 一样啊，系姓杨。
有看到我的。Next week we have Suzume from Japan and Rain from Hong Kong joining us. So stay tuned. See you. 会好热闹。我呢个 version 又好得意哦，好 cute。你背后可以，你中意点样加其他嘅？嘢都可以啦，圓。我看不到我的，我看不到我的 message 的了。大家有看到我写的 message 吗？咩啊？见咗啦？做咩？你哇，认得？有见你打到，又打多次嘅？系咯，我自己打我自己睇唔到个 connection 应该系冇咁咩啦，冇。哎，我反而今次快过你咯。OK，而家睇到啦，有靓爆镜啊！呢 个系 Apple 嘅口头禅。嗰个蝙蝠好好画啊，蝙蝠。头先有冇睇到我画？系啊，有啊，我都画咗一只啊。其实好简单，系嘛？你叫我画动物咧，我又好拗因头为佢有一个既定嘅，噶。系啊，容易记得。很 Q 啊，真的很 Q 啊！耶 差不好啦，多，啊，差不多时候讲拜太拜。可爱了，太可爱了，好，来瞧一下这个。我又画多一个，我觉得我是还是不擅长于，哦，我都不我知就道看自己要画什么，我这就这样个子吧。木乃伊的包扎是吗？中间那个，老师，终于可看能我见再 try 一下，木乃伊，攻击。
发挥自己嘅想象力。系啦，眼响嗰度，哇，这种真的是要很有想象力的，确实是。要好，想，对，谢想谢象皮力。奥尼老师教我们怎样画阿飘啊，怎样画南瓜啦，还可以怎样画画蝙蝙蝠蝠啦。啦，是真的太可爱了。对，好，我那想我画们，花啊，我真系劲想画花啦嘢，哦，忍住好啦。玩嘅呢个。好，时光再转。好咯，我们就期待一下大家的版本啦。OK，好，我们下个星期见哈。OK，一样是时耶，间拜拜 8 PM，拜不拜，是 3 PM 啊，8 PM 啊。8点8点。呀，马来西亚时间8点。OK，Japan time 是9点，9 o'clock。OK，see you next week，拜拜。嗨。